1分钟教会你燃气灶所有的维修方法。假如你是想自己动手省点钱，那这个视频一定要看完。有的小问题啊，咱们自己动手都能轻松搞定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第一种情况，按下旋钮，两边不哒哒放电，一般就是电池没电了，更换电池就好了。2，一边能打火放电，另外一边能听见声音，但是磁头不冒火花，这是这一根点火针坏了，更换就好了。3，燃气灶能打着火，但是手一松火又灭了，这是感应针上有积碳，找点砂纸打磨一下就好了。4，燃气灶只打火，但是它不供燃气，这是气压比较低，自闭阀保护了，就是这个配件，把它拉出来就好了。5，燃气灶有气有电打不起来，借助打火机又可以把它点燃，这是点火针，对应的这边火孔堵住了，拿个牙签疏通一下就好了。觉得有用，别忘了点赞收藏，一块守护团圆。有其他问题打在评论区。